好，我们就先前往三神鸟之树，这边没有线索，我就是直接骑车了。哎呦哎呦，各位观众，我们探索着就到了一个新的神殿，这个是雷吉洛克吧，看这颜色有点像雷吉洛克。有文字有文字，当将不改变的石头交给第一只宝可梦。不变之石吗？好像偏简单耶，如果真的是不变之石的话，以前的谜题好像比较难耶。开门，谜题很简单耶，有尊巨大的宝可梦石像俯视着玩家，而且这个好像也没什么好解的，就是一直踩，我目前还没有抓出这到底是什么意思。空气好像有了变化，不知道这个到底什么意义啊。从这尊宝可梦雕像能够感受到岩石的力量，咋咋咋哩咋哩。雷吉洛克啊 ，H 脸，这三只都还蛮硬的。我知道那个点点是他的脸，可是我不知道那个跟解谜有什么关系。以前是从头到尾都要解，你才能够碰到他。现在真的偏简单，上吧。哇，高级球真的不行呢。哦，用计时球再加 YA 是不是？没用啊！有了有了，这个有。雷吉洛克哦，很补哦，科斯莫果真不愧雷吉洛克，全身所有部分都是由岩石构成，即使身体有磨损也能够自己补上岩石修复。哇，环保耶。在巨人睡榻的深处有岩石巨人沉睡的遗迹，当将不改变的石头交给第一只宝可梦，让宝可梦携带不变之石后，门就开了，而且遇到了雷吉洛克。还有我啦，皮欧尼队长，你有没有太勉强自己？什么？你遇见了岩石巨人？哈哈，干得好！这下子当然就要得要继续调查其他巨人喽。祝你好运！三柱神都已经抓到了，剩下这一代的新双柱神，继续往下走吧。神鸟巨树那边，走河啊，水哦，走河。我们应该到了。竹电犬呢？哇哦，野生竹电犬呢？真不愧王冠学院，哇，他跑超快，哇，还有那个什么什么，这个叫什么什么怪恶龙哦，哦，宝宝暴龙。既然新的宝可梦这么少，为什么不把全国图鉴都加进来？也没差几只啊，这样玩家就再也不会抱怨官方了任何事情。古老的台柱上写着文字，读读看：8月18日，经先祖合力看护治疗，该带伤之客日渐康复。因其见人张长即惊慌不已，故众人皆握拳以之相处，当其重拾原有之气力，随即绽放青蓝光芒，令荒极化为良田，作物生长茁壮，仿若借此表达谢意。哇哦，我没有一句看得懂，真的是哇呜耶，太猛了。这个空间是做什么用的？这个空间是做什么用的？好好神秘啊。哦，有，老旧的坟墓上刻有文字，传达空格，我的空格声音，哇哇哇！我没有看到树啊，哦，在这里啦。我还想说是粉红色的，原来是因为晚上变蓝色的啦。我想说刚刚怎么都看不到，结果实际上是因为晚上变蓝色树叶啦。来了，看电影，爆米花嘞。火焰鸟，大口吃果子。这个闪电，哎呦，大打出手哦！哎呦，激动！哎呦！我们打扰到他了，我们电话响了，怎样要激活我们是不是？不要啊！啊，不理我们，那飞走了。他们去了三个不一样的地方，一个往上，一个往左，一个往右。哔哔哔哔，
喂哟，是我，我有件事情想问一下。电视正播着大新闻呢，好像各地都出现了奇怪的鸟宝可梦，看起来尖尖刺刺的家伙在旷野地带，熊熊起火的在凯岛，娇娇柔柔的在王冠雪原到处飞来飞去，说不定他们就是我写在笔记上的鸟宝可梦类。这样一来就是那个啦，那个探险就叫做金爆大募集，聚集在大树的传说之鸟传说。我实在太惊讶了，这下脑袋爆空空，忘记我为什么要打电话给你啦。哇，他很会换呢。在太阳触及的巅峰之地，有一巨树，彩色有如浅淡火焰，传说之意聚集于其枝干。橙色宝可梦往旷野地带，黑色宝可梦往凯岛，紫色宝可梦往王冠雪原去了。我听到他们的声音了，因为这绝对不是藏宝栗鼠的声音，跟当年电影一样，闪电鸟跟火焰鸟先打在一起，这是彩蛋吧？细节哦。哦，摇摇看是，哇，你摇得动啊？我不相信，你摇啊，一动也不动，继续摇，一动也不动吧？怎么可能你摇得动？骗我？怎样怎样？它有点注意呢。有哎、欸、有哎、欸、有哎、欸、有动静啊！哇，什么东西？从树上出现了某种生物，给拖进了宝可梦巢穴。虾米鬼？虾米鬼？啊！门神藏宝栗鼠，啊，很够追呢。我一直觉得这个几句话的动画还蛮久的。我们速度应该比较快吧？我们准神，应该不会那么雷吧？来吧来吧，打这一点点，哇哦！我们不会败给他吧？这样有点好笑哎、欸！哎、欸，我们死了哎、欸！怎么那么强？我们被藏宝栗鼠电爆哎、欸！笑死了！虾米？我踢这么少，我觉得我打不赢哎、欸！这是我最高等的啦！喂，我打不赢啊！我认真打不赢！哇，太强了吧！我要被灭团了啦！送他吉祥物生气了。好，人马一体，国王宝可梦，这应该不雷吧？应该不雷，这可以离开吗？我不知道。哇哇哇，你还麻痹啊？哦，剑盾真神兽藏宝栗鼠，闪电我们雷冠王，一定要成功！有有有，这样子感觉比较稳。哦不，死了！哦不，雷冠王，哇，真的灭团呢！你还吃果子啊？妖兽，我剩一堆菜皮巴了，应该可以用道具吧？对对对，不然真的灭团了。你要不要脸啊？那么大，你给我泰山压顶，太扯了！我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。雪猫，太强了！我们80等累冠王打不赢藏宝栗鼠啊，跟鬼一样！我打传说宝可梦都没有那么吃力。这是我剑盾游戏以来打过最强的宝可梦，这应该最后一次了。精神强念，哇嘞，还不过，我觉得死了。哦，巴迪，认真的 last turn， 精神强念，有了有了。哎，他不给抓哎，没得抓吗？哇嘞，但是很多层层果。哇，你那么强，原本还想要将你加入进队伍的，但他不给抓欸。